各位叔叔阿姨，先停一下，您是不是换季？受凉就咳嗽，嗓子有痰，咳不出，咽不下，日夜咳还胸闷。很多人觉得咳嗽是小毛病，忍忍就行，但长期咳嗽，痰排不出，肺会越积越脏，真出问题就不是小事了。我在门诊见过不少老人，一开始偶尔咳嗽有痰不当回事，慢慢咳嗽加重，痰变黏，晚上躺不平，走路喘，一检查肺都不干净了，甚至拖成大问题。其实很多肺部大问题，生活中早就有信号，久咳不愈，痰多粘稠，嗓子干痒，胸口发闷，这些都不是小事，是肺在求救。今天我不跟您讲复杂道理，也不卖东西，就教您一个厨房就能做的厨房三宝方子，不用贵药材，工序简单，煮一碗喝下去，止咳化痰，润肺清肺，不管干咳、有痰、老慢咳都能缓解。所以今天我把这个安全、温和、适合中老年人的厨房三宝完完整整一步一步教给您，不用记复杂名字，不用分克数，家里有就能做，天天喝都放心。我先把这三宝是什么跟您说清楚，一宝是白萝卜，二宝是雪梨，三宝是冰糖。就这三样，家家户户厨房里基本都有，便宜、常见、不伤身，专门针对干咳、燥咳、痰多、咳不尽、嗓子干、肺里不干净。我先一样一样给您讲清楚，为什么这三样东西能止咳化痰、润肺清肺。第一样，白萝卜。很多叔叔阿姨只知道萝卜顺气、助消化，却不知道萝卜是咱们老百姓家里最好的润肺化痰菜。它性子平和，不寒不燥，专门化解嗓子里、气管里、肺里的黏痰，把那些咳不出来、堵在里面的脏东西一点点化开、排出去。您有没有这种感觉？咳嗽的时候，痰黏在嗓子里，用力咳都咳不出来，越咳越难受。萝卜就能帮上大忙，它能把黏痰变稀，让痰好排、好咳，痰一排出去，咳嗽自然就轻了，胸口也不闷了。而且萝卜特别适合中老年人，不刺激，不伤人，就算肠胃弱、血压高、血糖偏高都能放心用。第二样，雪梨。雪梨大家都熟悉，是润肺、润燥、止咳的好东西。一到秋天、冬天，嗓子干、痒、痛、干咳没有痰，或者痰很少、很黏，雪梨最管用。它能滋润您的嗓子和肺，把干干、痒痒的感觉压下去，减少刺激性咳嗽。很多人一到晚上就干咳，咳得睡不着，就是肺太干、嗓子太干。雪梨就能把这份干给润回来，让您夜里安安稳稳睡觉。雪梨和萝卜搭配在一起，一个化痰，一个润肺，一个排浊，一个滋润，刚好一补一清，把肺里打扫得干干净净。第三样，冰糖。这里用冰糖不是为了甜，而是为了缓和、滋润，辅助润肺止咳，同时让口感更好，老人、小孩都愿意喝。冰糖能缓急、润燥，让萝卜和雪梨的作用更温和、更长久，喝下去舒服，不刺激嗓子。这三样放在一起，我给您打个比方，萝卜就像是清洁工，把肺里、气管里的黏痰、脏东西扫出来；雪梨就像是洒水车，把干干的嗓子、干干的肺滋润一遍；冰糖就像是润滑剂，让整个过程更温和、更舒服。三者一配合，止咳化痰、润肺清肺，效果稳稳当当。接下来我把最标准、最适合中老年人的做法一步一步教给您，您照着做就行，一次就能成功。首先准备材料，白萝卜一小段，大概3-4片就够，雪梨半个或1个，根据您自己的量来，冰糖少量，2-3小块就行，不用多。做法非常简单，白萝卜洗干净，不用去皮，切成薄片；雪梨洗干净，去掉梨核，也切成小块。把萝卜、雪梨一起放进锅里，加清水，大火煮开以后，转小火再煮10到15分钟，最后放冰糖，等糖化开，关火，
晾到温温的，喝汤、吃梨、吃萝卜都可以，就这么简单，10几分钟，一碗润肺止咳、化痰清肺的厨房三宝汤就做好了。我再跟您说几个关键点，您记好，效果会更好。第一，萝卜尽量不去皮，萝卜皮化痰的作用非常好，只要洗干净，带皮煮，效果更强。第二，雪梨一定要去核，梨核容易发酸，也容易生湿，去掉以后更润肺，更舒服。第三，冰糖一定要少放，尤其是血糖偏高的叔叔阿姨，放一小块意思一下就行，不放也可以，照样管用。第四，温着喝，不要凉喝，凉了会刺激嗓子，反而容易咳，温温喝下去，嗓子最舒服，肺也最舒服。这个汤适合哪些情况喝？我给您说的明明白白。嗓子干、痒、痛，一痒就想咳干咳，没有痰，或者痰很少痰多，粘稠，咳不出来，晚上躺下就咳，睡不好觉，一受凉，一换季就咳嗽，抽烟多，嗓子脏，肺里不清爽，年纪大了，老慢咳，总反复，只要是上面这些情况，您都可以放心喝。我再跟您把3个最容易踩的误区拆穿，很多人咳嗽好不了，就是因为做错了。第一个误区，咳嗽就吃止咳药，很多人一咳就吃药，当时是不咳了，可痰还堵在里面，排不出去，过几天又咳，而且越咳越重。咳嗽本身不是病，是身体在排脏东西，您强行把咳压住，痰排不出来，肺只会越来越脏。咱们这个厨房三宝不是强行止咳，而是化痰、润肺、排浊，把根源解决了，咳嗽自然就好了，这才是真正的稳当。第二个误区，咳嗽是小毛病，老了都这样，不用管。我在门诊见的太多了，一开始只是小咳嗽，不当回事，一拖再拖，痰排不出去，肺里越积越脏，最后变成长期问题，走2步就喘，夜里睡不好，自己遭罪，儿女担心。我再强调一遍，久咳不愈，痰多粘稠，不是老了正常，是肺在求救。第3个误区，只喝1次就想见效。咳嗽、痰多、肺不干净，不是1天2天形成的，是长期积下来的。您喝1次、2次，感觉轻一点就停，很容易反复。坚持喝上一段时间，把肺里的脏东西一点点排干净，以后就不容易反复咳嗽。接下来我给您分3个等级，您对照一下自己，就知道现在该重视到什么程度。第1个等级还能观察，只是偶尔咳一咳，嗓子有点干，有点痒，痰不多，不影响睡觉，不影响走路干活，这种情况您就把这个厨房三宝当成日常汤水喝，润肺、保养、预防，喝着舒服，还能提前把问题挡在外面。第2个等级已经不对，经常咳嗽，痰多，粘稠，咳不净，早上起来必咳，晚上躺下也咳，睡觉受影响，胸口有点闷，嗓子总不清爽，这种情况您一定要认真喝，每天1碗，把痰化掉，排出去，把肺润回来，不要再拖。第3个等级不能再拖，咳嗽时间特别长，超过好几周，痰的颜色不正常，或者带点血丝，胸口疼，喘不上气，体重下降，没力气，这种情况不要再只靠汤水，一定要及时去医院检查，把问题查清楚，该治就治，不要拿身体赌。我做医生这么多年，最心疼的就是明明1碗简单的汤水就能保养，就能缓解的小问题，因为不当回事，因为硬扛，最后拖成大麻烦。咱们这个年纪，辛辛苦苦一辈子，最希望的就是吃得香，睡得稳，走得动，不咳嗽，不气喘，自己能照顾自己，不给儿女添负担，肺干净，呼吸顺，比什么都重要。您想想，不咳嗽，晚上就能睡好觉，痰排干净，胸口就不闷，肺润好了，走路不喘，精神足，不用跑医院，不用花钱遭罪，就是对自己好，对家人好。很多叔叔阿姨一辈子要强，怕麻烦儿女，有点小毛病就自己扛。可您知道吗？
您把咳嗽稳住，把肺养好，少生病，少住院，健健康康，平平安安，就是对儿女最大的心疼，最大的帮忙。厨房三宝，不用花钱，不用复杂工序，十几分钟煮一碗，温温喝下去，止咳化痰，润肺清肺，让您的肺干干净净，清清爽爽。不用羡慕别人身体好，也不用埋怨自己老了毛病多。健康这件事，就藏在每天的一口水、一碗汤、一次小小的坚持里。您今天多用心一点，身体明天就多舒服一点，晚年就多安稳一点。希望从今天起，您不再被咳嗽纠缠，不再被痰多困扰，嗓子清爽，呼吸顺畅，夜里安睡，每一天都过得轻松、踏实、安稳。